瑞祥热舞艺艺神。是没有要输的哦，杨可以往前一点，往前一点。然后杨自我介绍一下你们干部跟名字，跟你们的 IG 或是活动都可以。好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瑞祥热舞113区报人的公关跟教学杨娜。我是社长 Icy。我是活动兼文书 Raina。我是副社兼总务雨云。要不要宣传一下你们官方 IG？ 虽然不太要卸干，或是宣传学弟妹的也可以。毕竟你们看起来是目前人气最高的一组。我们的官方 IG 只要搜寻“瑞祥热舞113区报人”就找得到了。然后这是我们最后一场，因为我们的卸干场，就真的很谢谢大家在这里，谢谢大家。耶、yeah, ！再次掌声，谢谢我们的瑞祥热舞113。如果喜欢这五位辣妹的表演，欢迎就是可以请他们接下来卸干后还是可以复出的。OK， 再一次掌声，谢谢我们的瑞祥热舞。